一下，双方把选下来就跟地把 BB 很像，就是看谁团战打得好而已。我有，然后 BG 毕竟还是换了阵型嘛。对线是左边比较优啦，你可以说左边基本上选到有点三线优了，压制力够。对，但右边就可以，我就跟你换线，对我就换线，三线优就不是什么问题嘛。是，现在三就以前那个线路一定要赢的，现在因为有换线，大家开心心的。你看一下，已经准备好了。另外一边的话，打到 BG， 毕竟线路优，没考虑换。哦，这里艾希回家，难道是预判你会换线，所以我也先换。一起来，因为现在大家都是不知道大家在哪的哦，所以现在是会是个那个三人线，上路会有可能是三人线嘛，三打三，闪现七，哇，他的交闪知道对面可能就是要丧心病狂，直接交闪了，这样算吗？反应很快，一等点一耶，走了，赶快溜。而且其实我觉得刚刚 Scout 好像一闪的时候队友也没有跟得很近哎，而且他们要跟 CC 的那个牛要接 Q 闪，真的是。刚刚看起来是要 all in 杀人哦，丧心病狂，而且还想要往一等入野打。一等团左边超猛的布朗姆呢？布朗姆的一等团，对面来了，赶快跑，赶快跑！我觉得布朗姆直接闪现 Q 哎，对面是有人没闪的哦，看一下，这个应该要叫一个闪现 Q， 有了，打到航，闪现 A， 有了，航赶快走，这个牛应该被动要被打晕了，三人包夹，锤锤锤航倒地，人头给到呼吸，这么友善哦。给上路哦，好，再进野，再进野，布朗姆一等就是无敌啊！再来撞，竟然幻野已经是这个定局了，我们就上半部来个五 v 五，还在往里面撞。主要是 WPG 一开始在中左至少有站一个人，然后当对方进草的时候，其实你可以看到 Light 他是回家的，但他是从中路走出去，所以他当下微微想来抢，因为自家的牛也来了，被上二喽。但对面人拿到资源，他人来到两等。亏死了一等，要走。这一等没闪，应该死了，应该死了。但他还可以拍一下，再打一些骚扰。一等打飞盾一把，但小雾也来了，一等团战还在持续。乱哦，很乱。亏死在旁边点，有清有清。这边两等被清到，哈真被魅惑的同时要倒地，两颗人头给到了 Zika。这一等已经是打得你死我活。我觉得后面是好像是 WPG 有点贪呢，三个人进人家的野区想打架，但对方又把全部人叫过来啊。就没有人要理下路了，这已经是英雄联盟14年来开始进入。我们以前是什么什么逆命的卡牌一丢三条线，现在没有了，这两条线在玩。刚才3分钟只有两条线在行动了。这个优势被打回去，不然一开始 WPG 超赚的。这里后面好像感觉有点太贪了哎。他还想拼，利用布朗姆的优势。没有，主要是牛复活之后走过来，他们多了这个牛的这个人数差。不然其实你这里正面3v3，其实 Scout 也是慢到的，但就是伤害被 all in 了，感觉。布朗姆走得有点太前面，他只要看着这个茂凯就好。但他想要的打法是他想直接把人家赶走，可是这边是全部叫过来，没人赶得走。哎，这个牛跟我一些看电影很像，就后面助威的，你知道刚才一走过来整套他只打了一拳吗？说明他没有他助威的。这你说的不对，他说明 Mind Check 是指挥官，你知道吗？这不要打，我会到，我会到，我出来了。对，他刚 Q 都没中，但是他气势有大，他这边狂抠啊，你知道吗？疯狂锤。说明最大声的就是他。好，但是回到了下路，有 Q 吗？这卡怎么办？速进过去没炸到，但是因为靠墙了，距离变短。反应炮转起来，让兹卡如果往前走会扛塔哦，他整走进去会扛塔，他走过去会扛，他觉得会扛塔，他觉得会扛塔，不然你拍回来我就会杀了。是啊，那没事继续弄。他就走了。对，虽然现在就是正对线啦，只是那个换过来而已。是，哎呦，哦，这场这么刺激啊！很刺激，一打哎，好，那个，尤其是两边的阵型，其实通常要六等才能打架，但他们这个对线棋就一直疯狂找机会。就会让比赛刺激一点。是前面两场比赛前期稍微比较打得稳一点了，沉着一点。有些人可能比较想看一些紧张刺激的，说不定就转台了，对不对？现在没有，大家回来了，因为够刺激了呗。我的遥控器呢？我的遥控器呢？你冷静，冷静一点。坐在这边还不能转台，一定要听你讲完的。没有啊，你要承受啊。有。我来看一下。那这个换线最终线路还是有换到了，对于想要三线优的打 OBG， 虽然前面小摊，但这个对线能持续，至少把线路的权力再给拉回来。这个局面对 WPG 一定是最想看到的啦，因为它上下两条正对线才会是优线嘛。是，网友，所以现在虽然前面有一点小乱子，没事，就是现在回归正常。
比较大的意外是贾克斯拿两颗头，但至少也是两件装才成型嘛，所以 WBG 现在尽可能的在利用这个三线都优的优势，然后尤其是等下的这些虫团，他们都要设法打起来，然后打赢。目前应该看下来，这个三重 WBG 应该是输不了了。这个夜曲没六，然后对面艾希布朗姆被碰到就要死的，所以这里 LNG 应该会比较难受一点。而且前面中路线权看了几次，都是小虎有机会可以去做一些进攻推进，虽然出了一个水滴，但现在有一些压线的能力。主要是夜曲就是他没六等，所以你给不了中路压力。然后现在因为虽然是换线，但在双人线都是正对线的情况下，你辅助没有消灾地图，这样中路就是可以一直压了。是，这边上来过来 cover 一下，想帮忙推线吗？他是怕有人出手吗？我被点破了呢。是他过来看一下，这里怕别人出手，这个位置茂凯要怎么出手啊？是他看起来是感觉是想帮忙推，但又想杀人呢。你说想多了，这样子想有件事情。对，就他什么都要啊。就人有时候不太能一心二用啊。这微微过来看了一下，帮忙推还可以吃个虫、哦。我觉得吃一只就要跑，主要是他们把贾克斯叫过来的，这么狠哦。下路不要了，因为贾克斯还没踢的，这个下路，这下路不要了。两颗头的贾克斯站在这里，打 OBG 没有人敢吭一声。那凯撒赶快回去，不然下路会被点塔钱。哇，他们这个牺牲的很大哎。这三重很重要。是有拿到了，但。主要是你这里下路被点几层是个关键诶、欸，他这里没回，他这里是没有 TP 可以回手。如果纳尔这里直接赚你两层的话，其实也还可以接受啊。是，而且就是用小龙做交换。而且他这样子直接顺势的把线换回来，这个贾克斯会有点亏，对，有点痛苦。尤其是现在中线小虎是推 Scout 的，所以如果等下小虎能跑线，这个贾克斯会被四月一耶。这已经是今天三宝，我们在前期不论怎么样的阵容或是打法，其实在呼吸跟 Z 卡的对决上来说，其实呼吸我都觉得他取得了蛮多的优势吗？或者是在领先，或者是其实策划上来说，打 OBG 最终在上半部区都拿到了比较好的成果。我觉得角色有差，然后、当然换线上面的两边的处理的细节跟完整度都有差了。对，那这边选择换回来，还是要正对线，那就看右边可不可以。主要还是中野，因为第一把没有看到微微跟 Scout 这个阿里加夜曲在中期做到事情，这一把其实也有点难哎，因为对面下路又是个布朗姆，然后上路又是个杜本刚刚的纳尔，就真的很难做事啊。就出手很容易又被反打了，这把比赛 NG 又是掉入了第一场类似的问题，感觉还是要多抓中啦。小虎绝对是，以角色来说最好，对，最好抓的。你中路打通了，你边线才更有优势，你这个三只虚空用手才能发挥出来。那最好的方法就是稍微让个线，而呼吸已经有感受到随时被塔杀的风险喽。利用了上方的残图开始叠怒，这个怒气 LNG 想出手，其实也都思考在上。哇，全部叫上来嘞！除非五甲，有五甲吗？要变大了，要打吗？要变大了，呼吸。茂凯也在哦，大拼剑先射上来，是预判的大拼剑吗？大口喘气，呼吸往前过去，但没想到夜曲在草丛区挡住了冰剑，要不要感觉可能是嘎啦要中？正面位置对面的全夹了过来，飞队绑上，但乔里转了四个，天哪！小虎，我还能追，还能追 Q 到，没闪了，被留住，被动打出来，虽然用自己的挡去挡了，但被小虎这一转，毁天灭地，五大将军。一转四，哎，这个团得说 WBG 他完全知道对方要这样执行，因为那个艾希的大兵剑是提前出手的，他在打起来就出手，虽然他打到的是夜。但正面的人茂凯跟布朗姆都已经到位了，所以这波的反打才能配合小五的一转四留到这么多人。哇，这团战，哇，又被左边夹住了，哎，哇。这不是夹住，对面被夹到头破了，跳起来了，被剪刀脚跳起来了，打不进去，这把跳起来了。这个团战打完，就一些本来会出现问题的，他感觉完全把你摸透了，就知道你完全要干嘛。打掉问功夫啊，开始打掉问功夫了。这里是哇，这里使用电话敲。哇，小虎假装离开去 cover 吃虫，不确定那一波是不是 LNG 在转线，因为他们是走河道嘛，有人是走河道，是不是有先被看到，所以 WBG 的反应才就是这么快。哇哟，虫子就轻松拿了啊！其实等下的那个龙团 LNG 只要位置没先踩好也很难打，因为现在的夜曲太瘦了，他这个飞进去是要蒸发的。那其他的队友也。至少阿里跟凯莎都还没有一件装，也没有瞬间的爆发，跟进去也没伤害，所以这个第二条龙应该也是 WBG 的。哎呀，
红组拿的溜了，只能利用下半部刚刚夜曲露头的时间点，搭配大波的小兵来去换了一些护甲层。前面拿着三重的 LG 也稍微利用了一下。正常来说 ，WPG 应该推完会直接毁了，就自准备打这个龙团，因为他们现在是一龙优势嘛。没错，这个龙正常 LNG 是不能接的哦。这个来接就是倒得更快，很容易爆啦。那个团战超难打的。哇，尝试轻轻看，断一下也没断到。那个团战很难接，除非这个牛哦也没闪哎，好像也没什么 WQ 闪的画面。没错。这个就是推个线 LG， 但他们还是有想打的画面呢。夜曲去吃六鸟，但他们选择要往下做视野。哦，往下，他们想打哦。嗯，他们整体视野布置看起来是有要往里面去做的。其实打 BBG 慢慢踩就好了，反正对面冲进来，这个布朗姆的反开作用就能发挥出来了。是，哇，那纳尔变大，那纳尔没踢回家，这波选择放龙。哦，对面觉得可能要打这思考特，直接交踢过来了。就一边觉得可能要碰撞起来 TP 交，而另外一边其实压根没要打，所以这波反而是 WBG 知道你会来手，然后逼了你骗了一个 T， 然后上路的小虎要拿塔了吗？这个护甲城吗？可以拿他安全做个视野。被抓了，被抓了！从下半波 TP 要来救，跳了一下梅怒，最终呼吸是很快速的就倒下。此时小虎过来是留了 Z 卡，想要尝试杀杀看，但对面有反击风暴。正在前面扛不了多久，没想到他的也是倒下，而下一个的小虎虽然换掉对面的上路，这卡的倒地让小虎有机会继续趁着追击，看着残血的情况下，小虎选择闪现，身上的一个普攻就有倔强对手被打死，球甩过塞过去，但微微还可以飞到他飞的弹出边，竟然没有跟思考的弹头一个位置被留了下来，右边位置赶快的 light 先用普攻点死了航，在往上追击的同时是刘青松留住了思考的，思考的交了一个闪现，还是被领动东西给冲死，弹错边啦，弹右边就活了，你弹左边没路走啦。啊，这一波其实我觉得微波打得怪怪的，你不接这个龙团，其实啊没有关系，你就赚上塔嘛，就是你是可以直接赚现成的钱也没有问题，但呼吸是直接正面走过来，然后在对方拿完龙之后，大部队人马都在正面的情况下，他直接被就是走到一半就被击杀了，那小虎又下来救，那 LNG 这里感觉 GALA 是完全没有靠过来的。